欢迎来到星光说故事，小朋友、大朋友，请坐到一个舒服的地方，或闭上眼睛。我们要开始说故事咯。今天要说的故事是中秋节的故事与庆祝活动。大家好，每年的农历8月15日就是中秋节，这一天也叫做月节，因为它是在整个秋季的中间，所以称为中秋。在台湾，中秋节是个非常热闹又充满特别魅力的节日。除了全家团圆一起赏月、吃月饼，还有令人期待的烤肉活动哦。而说到中秋节，大家一定会想到与月亮相关的故事。其实，中秋节的传说非常有趣，涉及到古老的神话和浪漫的故事，其中最有名的就是嫦娥和后羿的故事。这些故事不仅让我们了解中秋节的由来，也让我们感受到那份来自古老传说的美好祝福。让我们一起来了解一下这些美丽的传说吧。在很久很久以前，有10个太阳在天上一起升起，让地球变得非常炎热，万物几乎都无法生存。后羿是一位非常厉害的弓箭手，他看到大家都在受苦，就决定要帮助大家。他用箭射下了9个太阳，只留下了1个，让地球的气候恢复正常，人们也能够生活下去。后羿因为这样的功劳，得到了西王母送的仙药。这种仙药可以让人长生不老。后羿和他的妻子嫦娥都很高兴，打算有一天一起吃下仙药，共享幸福的长生不老生活。可是，后羿的徒弟逢蒙知道了仙药的事情，想要抢走。当后羿不在家的时候，逢蒙闯入了他们的家。嫦娥为了保护仙药，吞下了仙药。她感觉到身体突然变得轻盈，然后身体开始漂浮了起来，逐渐离开了地面，飘到了月亮上面。后羿每天都仰望着月亮，思念他的妻子嫦娥。在嫦娥奔月的传说中，还有一只可爱的玉兔陪伴在嫦娥身边。据说，玉兔在月亮上捣药，它导致的仙药能够治疗百病，帮助人们健康长寿。这个故事让玉兔成为中秋节的另一个重要象征。每年中秋节时，大家会看到许多与玉兔有关的装饰和故事。还有，每年中秋节，大家会用不同的方式来庆祝这个节日。让我们来看看中秋节有哪些有趣的庆祝活动吧。第一个是吃月饼。月饼的圆形象征着团圆和完整，因此在中秋节吃月饼
代表着希望全家人能够团圆幸福。中秋节的月饼除了好吃之外，还有一个有趣的故事哦。很久很久以前，在中国有一段时间，人民对统治他们的官员非常不满，他们希望能够换一个更好的领导者。当时的官员很严厉，直接说出起义的计划会很危险，所以人们需要一个秘密的方式来传递这些计划。于是他们想到了一个聪明的办法，把反抗的计划藏在月饼里，这样即使有人检查，也不容易发现他们的秘密。大家就这样用月饼来传递信息，最终成功地推翻了不好的统治者，换来了新的受人民喜爱的领导者。所以现在我们吃月饼的时候，除了享受美味的月饼，也记得这个有趣的历史故事。月饼不仅象征着家人团圆，也有着勇敢和智慧的象征意义呢。第二个是吃柚子。柚子与柚发音相近，所以吃柚子有祝福的意思，代表希望受到月亮的保佑，也象征着健康和平安。第三个是烤肉。在台湾，中秋节的烤肉活动非常受欢迎。这个习俗延续了将近40年，渐渐地成了台湾特有的中秋文化。这源自于广告一家烤肉万家香的影响，大家会在月光下与家人朋友聚在一起，享受烧烤的乐趣。这样的活动也代表着团圆的祝福。第四个是走月亮。走月亮是指在中秋夜，大家到户外散步、赏月。这是一种与家人一起享受美好夜晚的方式，也代表着对月亮的敬意。中秋节是个充满团圆与幸福的节日，不管是吃月饼、吃柚子，还是烤肉，都是希望在这个特别的日子里，全家人能够一起欢聚，共度美好的时光。每当我们仰望圆圆的月亮，想到嫦娥和玉兔的故事，感受到那份来自古老传说的美好祝福，也能让我们对家人的爱和祝福更加深切。希望你们在这个中秋节能够享受每一刻的快乐，与家人一同庆祝这个充满意义的节日。那先祝你们中秋节快乐！希望你们也喜欢今天的故事哦。那我们下一集再见咯，拜拜。